所谓的亲情，百般讨好，却被我的生父云盘和亲妹妹云潇潇欺辱到死。爸爸，我求你了，救救我吧！我也是你的女儿呀！别碰我！没有你这样的女儿，你为了争宠，居然敢谎称中毒！潇潇的一根手指头都比不上。爸爸，滚！这辈子再也不要见到你。这一世我不会再走错一步。这就是云家流落在外的大小姐。这怎么穿这么脱？那我看着和帮主有几分像。混账东西！不去会戏就敢进家门，你当云鹰帮的规矩是摆设吗？只有犯了错的人呢，回归帮派才需要跨火牌。敢问大当家，我究竟犯了什么错？小丫头片子都敢跟我顶嘴了是吧？老爷子，你也看到了，这小丫头在外流浪8年，野蛮无知。这要是让她回来，还不得把列祖列宗们气得从牌位上蹦出来啊！姐姐，你也太没大没小了吧，都敢和我爸爸顶嘴了。爷爷，要我看啊，姐姐就应该先去正心堂好好学学规矩。没错，把她关进正心堂。正心堂这罚太重了，那是人待的地方吗？进去哪个不是竖着进横着出？大小姐只是没跨火盆，没啥大不了的，我看还是算了吧。就是啊，这大小姐还是个孩子呢。云清风，你自己可有话要说？爷爷，孙女不知为何让大当家如此厌恶我。这8年来，孙女每天都在想自己的亲人呢。这一回来，大当家和妹妹竟然把我当罪人来看。孙女难道想离开自己的家人吗？我又有什么错？姐姐，你一个人流落在外8年，不坑蒙拐骗、沿街乞讨，怎么能活下来？想想就丢我云家的脸。我虽然无人教养，却也知有所为有所不为，宁愿忍饥挨饿，也从未拿过别人的一丝一缕。哼，谁信你？这几年，我刷盘子、捡废品，上码头搬运货物，与野狗、野猫抢食物。我想尽一切方法让自己活下来，就是不会坑蒙拐骗，求他人给口饭吃。好样的，大小姐真有种。就是，不愧是帮主的血脉。好，有我云天焕当年的风范。爷爷，孙女在外多年，未能尽孝，求祖父责罚。好孩子，你快起来！这怎么能是你的错呢？要怪就怪这群废物没有好好找你，才让你受了这么多的苦。想要什么，告诉爷爷，只要爷爷能办到，就答应你。爷爷，孙女要换爹。换爹？我看你是疯了！爸，这您可都听见了？这丫头性子太野。咱们云鹰帮能在道上立足这么多年，靠的就是规矩跟体面。今日当着这么多兄弟的面，他闹着要换爹，这事儿要是传了出去，让苍明会那帮孙子怎么看咱们？还不得把大牙笑掉了？爷爷，爸爸没有一天不想念姐姐，8年来派了无数人去找姐姐，姐姐好不容易回来，他怎么可以这样伤父亲的心啊？当年你妈为了生你，差点把命都搭进去，今天你反过来就不认我这个爹，我看你呀，就是存心要让我难看。姐姐，求您就回家吧，要是嫌我碍眼，我就离开云家。小风，你这么说也不害怕让你妹妹和你爹寒心？大当家和云潇潇让我跨火盆呢，去争心堂的时候，也从未想过我会寒心。
景芳，你当真要换爹？既然呢，这个爹也不喜欢我，我也不愿委屈自己。你是云潘的亲生女儿，是命中注定无法改变。如果要换爹，是要付出代价的。那我就把我这条命还给他。好，我就成全你。此女临危不惧，有胆有识，不愧是我亲孙女。好，我答应你，给你换个爹。兔崽子，闹够了没有？不就是怕我嫌你晦气吗？既然你去跨过火盆，再向我赔个不是，我便不跟你计较了。大当家，那如果我跟你回去，你能对我和云潇潇一视同仁吗？你怎么配跟？不要什么事情都跟潇潇比嘛！比？我从来都没想和任何人相比。这8年来，都是我自己洗衣做饭，我自己读书识字，我自己尝尽了世间的酸甜苦辣。金风从来都是最好的金风。兔崽子，你是跟我叫板没完了吗？啊！我们景家向来最讲究的就是忠孝，我看你呀，就是不忠不孝。大当家，我从未背叛过云家，你为何说我不忠？你生而不养，为何怨我不孝？我的愿望只不过是想换个父亲，我究竟做错了什么，让你如此厌恶我？要不怎么说你命贱呢？生在黑道排名第一的云家，你都能走丢，你就是个灾星，生下来就克死你了，又害得这么多兄弟苦苦找了你8年，这就是你的命，你得认。大当家，我命由我不由天，我若是认命，早就饿死、冻死，被野狗分尸。正是因为我不认命，我才能活着见到我的亲人。你这个孽种，看我今天给我住口！你竟用如此恶毒的话咒他！今天这么多兄弟在一起，你心胸狭窄，如何取得信任？你说他在行的时候，有没有想过咱是我云天华的亲生孙女？爸，儿知错了，我这就命人给他安排1000卧室。我云天华的枪说话不管用了吗？滚！我答应了小峰给他换爹，就不会改变。小峰，到爷爷这儿来。这些都是跟着我出生入死的老部下，你选一个。爷爷，他是谁？他呀，是你小叔，还在上大学学法律的。小峰，你选谁抚养你？爷爷替你做主。爷爷，算你选他。云明，爷爷眼中的头号叛逆种子，看起来生人勿近呢，实际上是整个云鹰帮最善良的人。只有选他，我才能在这个吃人不吐骨头的帮派里活下来。爸爸，前世我中毒将死，生父云潘不管不顾，只有小叔愿意救我，却被云潘乱枪打死。小凤，你怎么了？小凤，医生，来医生啊！大哥！小叔，我和云明都是云潘和柳飘絮的眼中钉，这一世我们相互依靠。还真是什么锅配什么盖儿啊！这小问题野性难取，选了你，算你倒霉。我倒是觉得小峰是个明事理的孩子，比某些人强多了。云明，你可想好了？我正好膝下无子，这孩子也与我有缘。况且哥哥留下的烂摊子，身为弟弟，收拾收拾也无妨。
才膝下无子，没毕业就想有孩子？哪条法律规定没毕业不能养孩子？我不仅能养孩子，还能加学分呢。云明主修法律，是云家最光风霁月的存在，也是爷爷心中最牵挂的小儿子。只要他愿意接手家族事务，他一定会是云家最耀眼的那个。从今往后，小风就是我的女儿。爸爸，好，那就这么定了。云家在海城江口那片地就交给大小姐练手，这也算是爷爷送给你的礼物。爸，那可是全球最……恭喜大小姐认祖归宗！恭喜大小姐认祖归宗！哎，二小姐，你不能进去。二小姐，让开！我看今天谁敢拦我！二小姐，谁在我家里放肆？姐姐，我有话跟你说，你随我来。我倒要看看你能耍什么花招。姐姐，小叔那么不争气，你还上赶着认他当爹？我家正好缺个佣人，要是你想，我可以跟我父亲美言几句，否则将来我父亲继位，你们俩只有死路一条。不用你多管闲事，而且你凭什么觉得你爹就一定能继位呢？爷爷只有2个儿子，将来的帮主之位一定是传给我爸爸的。妹妹，你有没有听说过一句话？半场开香槟的人死得最惨。如果我是你，我也不会在这狗叫。好大的口气啊！你不过就是个要饭的野丫头，继承的事情跟你有什么关系？大当家，如果你真懂的话，为什么爷爷还没宣布你是继承人呢？你这个孽障，今天非要好好教训你！大哥，小风现在是我女儿，你敢动她试试？非要护着她是吧？好，将来她惹出了乱子，你可别求着我给你们擦屁股。小风是个明事理的孩子，他就算闯祸，我也会帮他收拾。我就是他的靠山，他只要快快乐乐，想做什么就做什么。你说是不是？不卑不亢，据理力争，不愧是我的好大爹。大小姐，这是公司去年投资的全部基金股票，亏空了10个亿。全抛出去。大小姐，这是二当家名下抵押的所有房产，一共9200处。全租出去。大小姐，这是二当家3年来赞助的科研资料，花了8个亿，取得成果2项，分别是路由器项目和企鹅培育项目。全砍了。你们俩以后不必再来了。哎，爸爸，你别走啊！哎，爸爸，你别走啊！爸爸，小风啊，马上要期末考试了，我得去复习资料。二当家，别叫二当家，是二公子。什么事儿？大小姐要处置您的资产。我的就是金峰的，金峰喜欢就让他玩。二公子，大小姐要把我们赶出云鹰帮，求求您救救我们吧！小风，他们犯了什么错了？你要赶他们走？因为他们2个是云潘的眼线。有豹子和山猫他们2个在，我对云鹰的体系一清二楚。大小姐，冤枉啊！冤枉啊！您这人真的是忠心耿耿。忠心耿耿，
如果你们真的忠心，那我们就赌一局。你们就给我当活靶子吧。小凤，别胡闹，伤到自己怎么办？爸爸放心，我心里有数。大小姐，我们错了，我们错了，是大当家派我们来的。对。拉下去，好好审问审问。是。两位，请吧。小凤，你一个小孩子怎么能玩弓箭呢？你又不许打。爸爸好凶啊，是不是嫌我粗鲁啊？不是，我不是这个意思，我只是……爸爸，我学弓箭只是想多一个保护我们的技能，万一有一天有人想对我们赶尽杀绝，我们至少可以自保。出生在这种勾心斗角的家族中，不能保护自己，只能任他人欺辱。好，爸爸陪你一起练。小凤，你记住，武力是用来保护我们的，万万不能欺辱他人。爸爸原来这么强。走吧，爸爸带你去吃。好耶！什么？云云把我们的眼线全都拔出来！我的人他都赶走了，大声哼子，男人，碾碎他！可他毕竟是老爷子的白月光留下的无辜。当年那女人替他挨了一枪就死，老爷子至今都懊悔不已。云鹰帮帮主之位争得你死我活，可阿帕，你毕竟只是老爷子一夜荒唐生的一个私生子而已。万一老爷子要是传位给他，我们就全完了。你说怎么办？明天呢，就是徐星星的回归大典，到时候我要让他看。爸爸，你是不喜欢云鹰帮吗？打打杀杀只会让更多的人死去。那你为什么要学法律呀？小凤，法律是这个世界上最强大的武器，它可以保护所有的公平和正义。算了，你太小，不跟你说这些了。今晚是你的回归宴，走，爸带你挑衣服去。走喽！混账东西！今天是金凤的回归大典，云鹰帮的列祖都在台上看着呢，你竟敢带着金凤一起迟到！呀，天华，可不能气坏了身份呀！阿明一定是因为看书才知道。看书，又看他那些破书，你正派，你清高，心里就看不起我们云鹰帮。爷爷，都是小凤不对呀！要不是爸爸再教我拉弓射箭，我们就不会来晚了。拉弓射箭？你说这小子教你射箭？对呀，爸爸可厉害了，能同时打出3个靶子，而且还正中靶心呢。哪有什么？我年轻的时候一箭能射中5个靶子。真的吗？那爷爷，我也想去看。好，今天就让你们见识见识。天华，今天呀是小凤的回归大典，还是先敬告祖先要紧。对，把正事忘了。小凤，先让列祖宗好好看看你。来啊，小凤，当祖母吧。小凤，你不喜欢祖母吗？回祖母，按照规矩，您身边这个位置应该是留给大当家的，现在却空着，想必是留给未来的帮派继承人。我可不敢乱了帮里的辈分。好，
好孩子，今天是你回归，让你奶奶好好看看你。你也过来吧，妈进去。是。祖宗在上，我云天华的孙女云静风走18年，终于回归。相信啊，静风聪明勇敢，你一定也会喜欢这孩子。姐姐，你在天之灵一定要好好看着阿明和小风，保佑他们平安无恙。妈，这是我女儿，清风。奶奶，我是金风。这牌位怎么碎了？妈，青萍，谁干的？天华，请别动气，这牌位放在祠堂，有人专门看过，肯定不会出问题的。会不会？为什么？说！我听说这牌位啊是仙人在人间的居所，如果子孙后代做出了什么缺德的事，这牌位就会破裂。会不会是姐姐不喜欢小风？妈怎么可能不喜欢小风？不要虚，我警告你，少耍阴招。爸爸，你别说他了。给我住口！祖宗在上，教训好歹是你小妈，你怎么说话的？她不是我小妈，只有一个妈，天上看见你了。不，天华，天华，你怎么了？你别冲动啊！是我说了蠢话，阿明啊，你就别气你爸了，他身体不好啊。少给我做好人！你个逆子，我今天一定要打死你！来人，拿我的鞭子来！天华，不要啊，天华，这孩子他就是心里有怨气，你让他把怨气发泄出来就好了。怨气，恨毒死我了！真的，对，就是恨你，我当年就不应该替你挡了一枪。打死你！别打呀！我打死你！我打死你！打死你！我打死你！哎呀，好打啊！金风，挨完这顿鞭子，明明非死即残，现在你该后悔还爹了吧？小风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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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快给小风叫一声！平时我也总教训他，今日怎么如此严重？这鞭子里掺了钢丝，谁这么大胆？啊，我不知道。最坏的，给我滚出来！帮主，我错了，求您饶了我吧。你给我滚出云云帮！我打你亲弟弟，你都不劝一句，从今以后闭门思过。还有你，这个家是这么快，我的鞭子被人换的都不知道。爸，天华，我你老子滚！二公子，
您和大小姐已经无碍了，休养几日就好。嗯。小峰，你怎么那么傻呀？为了爸爸，我不怕疼。要不要看电视？爸爸陪你。我不疼，我想和爸爸说说话。爸爸，你说我们背上涂了这么多药，像不像两只乌龟呀？你好啊，小乌龟，我是一只大乌龟，让我背你好不好啊？爸爸，人家有很多这么重的刑罚吗？你习惯就好了。等我以后学好法律，就带你离开这里。爸爸，你就这么离开爷爷，他是会伤心的。你学好法律，也可以留下来改变云鹰帮呀。改变？我一个人谈何容易？云鹰帮300多年的历史，一直都是打打杀杀的。爸爸，你要有信心，打打杀杀和陈规陋习已经不适合现代了。很多企业也是迫于云鹰帮的势力才与我们合作的，这样下去，云鹰帮迟早会被灭。但是只要遵纪守法，云家也可以光明正大的经营名下的产业。小峰，我知道你早会，可是你还小，不用过度关心这些帮派的事。爸爸，我还是希望你能带领云鹰帮呢走上正途，不然云鹰帮早晚会覆灭的。好。谁？别管了，说不定是爷爷养的猫呢。爸爸，你有没有觉得柳夫人和大当家走得很近呢？他们两个也不是1天2天走这么近。小峰，你问这个干什么？你说他们会不会？小小年纪，不要瞎想。哼！让阿潘现在给我滚回来！是。爸，你叫我。是天华，阿潘他做错了什么呀？你怎么能这么打他呢？你怎么会来这儿？不想着今天你训斥了阿潘，来安慰他几句。我毕竟是他继母嘛。爸，儿子哪做的不对？你说没事了，你打我干嘛呀？天华，他今天刚被你训斥，今天这么打他，他怎么受得了啊？这就受不了了。阿明挨了100多遍，也没见你给他们父女同情。别打了！你弟弟伤那么重，你不劝阻，还在那看热闹，我怎么生了你这么个心肠歹毒的儿子？他是你亲弟弟，我看你是想要他的命！爸，你教育弟弟，我哪敢管啊？爸，躲什么躲？小峰挨的鞭刑一声不吭，你还不如一个孩子。天华，别打了，你这是要打死他呀！1个月10多起矿难，那都是活生生的人命。从今以后，家里矿产生意你不要再管了。爸，还有你，云鹰帮的张伯，别管了。阿明和小峰伤好后，你们去负荆请罪。天华，天华，
晴晴，我把阿明和小凤伤得那么重，你在天上一定会怨我吧？你之前总是劝我不要打打杀杀，可惜我没有听你的。等我后悔的时候，已经晚了。让你摸摸这里。还好小凤这孩子有志气。清平，时至今日我才明白，我最爱的是你。派人去调查柳飘絮和云潘的所有往来。是。要不是云惊风，云明那双腿呀，早就废了。就差那么一点儿，他怎么没死在外头？我听族中长老说，他和云天华年轻的时候很像。云天华要是能把这个臭丫头要回来，随便赏她狗吃的，哪会有今天这么多事，还能为我所用？哎，轻点儿。放心，跟潇潇才是我的心头肉。等他回来了，让他给你们当牛做马。这还差不多。只是他现在铁了心不认我这个爹，我现在一想起他嘴硬的样子就火大。不过是一个缺爱的野丫头，明明一句好话就让他感动的不得了。你只要什么？只要稍微给他点好处，他还不乖乖管你叫爹？我的小宝贝儿，还是你聪明。等他回来了，让他给你端洗脚水。这还差不多。大小姐，您购入的10笔基金全都涨了，总价值超过了100亿。小凤，你可以和我回趟学校吗？有事想见见。继续。您买入的1000件古董回国了，已经在港口了。建个博物馆去。小凤啊，你喜欢这些，爸爸现在就带你去买几件古董。你听这些有什么用？爸爸，对，小凤，我想吃水果沙拉。没听到小凤说的吗？还不快去！我想吃爸爸亲手做的。好嘞，爸爸这就去给你做。这是爸爸的产业，爸爸却不上心，这可怎么办呀？继续。是，还有2个月前您投资的15家企业都已经上市，盈利300个亿，分红已经发下去了。大小姐，我纵横上海40年，从未见过您这样的投资天才。天才吗？前世只要我投错一笔钱，云潘都会把我关禁闭，不吃不喝，任凭老鼠啃咬。我因此成了云潘的敛财工具。大小姐，大小姐，这转盘腻了，你把爷爷手上的那个借我玩几天。是，大小姐。去开门。是。大伯，你这是要负荆请罪？那金条呢？算了，既然不是诚心的，礼物留着，人走吧。管家，送客。姐姐，我和爸爸是来接你回去的。那个，我知道我们初次见面不是很愉快，但是你误会爸爸了。爸爸让你跨火盆，只是希望你以后能平平安安。不是吗？那让我去正心堂的时候，也是希望我平平安安的吗？姐姐，那只是我一时心急说的气话。
那个你要怪就怪我，可别伤了爸爸的心啊。哦，我是真心要接你回去的，只要你跟我回去，我保证潇潇有什么你就有什么。演呢，继续演呢。你们无非是看到爷爷对我很好，所以才要我回去，利用我帮你们争宠吧。这小丫头怎么什么都知道？我劝你们还是别白费心思了。我的父亲只有于明一个。姐姐，你真是太过分了！我爸爸为了哄你开心，精心挑选了那么多的礼物，你不但不领情，还要赶我们走。这要是让帮里知道了，哼！对呀，小风，这可是爸爸亲自给你挑选的礼物啊！赶紧跟我回去。姐姐，这条项链全球可只有一条，爸爸非要留给你的，我要了好几次都没给我，我都吃醋了呢。那你自己戴好了，我才不稀罕呢。大小姐，这个是你想要吃的水果沙拉。爸爸做的好漂亮呀！那是，这个是我们家小风想要吃的。啊，好嘞，你先吃一口。好吃，慢点。林清风，放着这全球唯一的项链你不要，一个水果沙拉就让你这么兴奋，你还真是穷酸啊！谁穷酸？我看你是吃不着葡萄说葡萄酸吧？姐姐，你也真是愚蠢！爸爸送给你的这些东西，可不是某人随便的一点小恩小惠就能比得上的。谁是真心，谁是假意，你还是看清好了。啊，是吗？口口声声说的真心的，说这礼物多么贵重，却拿一个假项链呢来蒙骗我，你们难道就不觉得很可笑吗？谁说项链是假的？你少在这血口喷人啊！就是，姐姐，你在外是流浪多年，眼界那么低，但是你也别诬陷爸爸送给你的东西是假的呀！你这简直就是糟蹋他的一片好心。诬陷？魔桑色的火彩是蓝绿色，而这个分明就是一个魔桑色的仿品。大当家，现在你还敢说你是真心要我回去吗？我们家小风值得最好，拿你们的假货糊弄的，赶紧滚远点！哦，说，这项链是不是被你偷了？林潘，他是个孩子，你干什么？孩子，这小贼手脚不干净，是不是你偷的项链？啊？大当家，不是我，我没有偷。你快放开他！还敢狡辩啊？什么时候偷的项链？大当家，我没有偷，真的不是我。敬酒不吃吃罚酒是吧？连我的东西都敢偷，该罚！云潘，明明是你送我的假货，怎么还好意思污蔑别人？给我住嘴！我惩治这个小贼，还轮不到你说话。这款项链是全球唯一的一条，你是不是起了贪心？小贼，云潘，这一条才是唯一一条，全球限量，你看好了。你没事吧？小姐，我没事。快起来！为什么会在你手上？拍卖会上是我点的，谁让小风喜欢？他喜欢，她一个野丫头，能用个仿品都是抬举她了。也就你这个蠢货，会把她当成宝贝。我们家的小风值得世界上最好的一切，带着你的假货，赶紧滚！我们走。站住！站住！怎么后悔了？现在想起认我当爹了？晚了！大当家，你少做白日梦。我只有于明这一个爹，至于他，你们不能带走。冰金凤，他是我的，我让他干什么他就得干什么，就凭你也配合我抢人？给我走！冰金凤，你凭什么给我抢？怎么想留下他？
行啊，求我，我倒要看看，为了一条狗能做到什么地步。他是我云鹰帮的人，不是你的玩物。你们侮辱他，就是犯了帮规。帮规？我在云鹰帮这么多年，还从来没有人敢拿帮规来指摘我。云清风，别以为最近老爷子宠你，你就敢在我面前张狂。在云鹰帮，你屁都不是。帮规第35条，恃强凌弱者杖10；帮规第82条，诬陷他人者杖2。小风想说什么就说什么，谁也不能欺负我的亲闺女。云明，少在老子面前抖威风！云鹰帮的事儿还轮不到你来插手，少在老子面前提帮规，你算个屁呀！你说我爸不插手帮派里的事，可他是云鹰帮第2当家，从现在开始他就管了。我现在就是云鹰帮的2当家，我就管了，怎么着？云明，诚心跟我作对是吧？啊？是不是他想要什么你都满足他？没错，小峰喜欢的东西就要送到他面前，小峰喜欢的事儿就要去做。更重要的是，他是个人，不是玩物。人？他也算个人？他就是我给潇潇养的一条狗。来，我叫2声。再说一次，他是个人，不是你养的狗。居然为了一条狗动手打你大哥，我看你是活得不耐烦了。爷爷最注重帮内团结，如果他知道你把帮派里面的人当你的狗，他饶不了你。居然敢拿枪指着我！他留下，你们走，否则谁都别想离开。啊！我们走。哎，别动！我来。2当家，还是我自己来吧。这些都是他们弄的，太畜生！你怎么不告诉帮主呢？他会为你主持公道的。我父亲为了救帮主而死，帮主给了我们200万抚血金。我妈妈得了胃癌，需要很多钱，我去求云潘。云潇潇说，只要跟他10年保镖，他就给我妈妈付医药费。我就只能跟他们了。记得抚恤金是1000万。什么？1000万？太可气了！你肯定是被他们骗了。哎，你该不会是腿上也有伤吧？你该不会是腿上也有伤吧？我看看。干什么？那个，还是让医生来吗？哎呀，大当家实在是太可恶了，连爷爷救命恩人的抚恤金都敢贪污，真是让人看不下去。哦，对，大当家还找人做假证，贪污了咱们帮不少钱，就是为了给云潇潇买首饰。大当家还把不听他话的人都给逐出云鹰帮，只要想留在云鹰帮，都要给他送礼。什么？竟然有这种事，这可真是排除异己呀！爸爸，云鹰帮10万帮众呢，要是都交到大当家手里，那就彻底完了。爸爸，你说，要是有一个特别厉害、特别聪明，而且心肠还超级好，就像爸爸你这样的人呢，来管云鹰帮，那该多好呀！就像2当家一样，心地纯善，公正无私，智勇双全，英明神武。打住了，别拍我马屁啊！小峰，老头身体棒着，至少还能再管云鹰帮30年，这事还早。我回去跟老头说说，好好管大哥。你应该饿了吧？我知道有一家甜品店特别好吃，你一定很喜欢，我去买给你啊。乖乖在家待着，等我回来。爸爸，前世你我都死在云潘和柳飘絮手里，若是不争不抢，不仅你我活不成，只怕云鹰帮
也会毁在他们手里。我一定要带着你摆脱上一世的命运。大小姐，你看这里有问题，这里底子是2000万。好了，你怎么这么晚还在小凤房间？回睡觉去。爸爸，不许你凶他，陶老可是个数学天才，我们在看账本呢。你先自己去玩吧，陶老咱坐下继续。我自己去玩。小凤，明天再看吧，啊，别伤看眼睛。爸爸，我忙着呢。来，继续。那爸爸陪你看。爸爸，你还是早点休息吧，有陶乐陪我就够了。有陶乐陪我就够了。什么账本？我一看电，这有问题，很简单的。我当然会。小凤，渴了吧？我给你弄点安神茶去。好了，你的任务是保护小凤，你要时刻保护小凤的安全。明白。很好，你就站在此处，不要乱动，也不要心酸。是。爸爸从未如此刻薄，这是怎么了？老头，你快帮我看看这个，为什么我每次算都算不明白？我就是按照他们说的那个方法算的呀。你大半夜消遣你老爹呢？啊？你什么时候管理过帮里的事啊？快洗洗睡吧。哎，我说老头，小凤等着我讲呢，真的很急。那你等等啊，让我看看。你近点儿。知道了，老头，早点睡吧。嘿，爸爸。小凤啊，我跟你说，我的算术一点都不比那个小子差。我给你看这个，我小时候啊学这个是我们班全班第一，没有任何人能超过我。那会儿啊，你爷爷特别爱夸我。那这个呢？这是什么意思啊？我再给你去拿一杯安神茶。那这个呢？那我得给你再拿一杯安神茶才知道吧。原来管理好一个帮派这么难。好小子，我让你学，你从来不学。小凤这孩子一句话你就转了性子，你还真算一个好爹哦。哎，我说老头，小凤本来就没有妈妈疼，云潘又不喜欢他，我再不疼她，她不跟我一样吗？我当然得做个好爹了。哎，先不和你说了啊。大小姐，该吃我们家小凤豆腐，受不了。什么？潇潇啊，怎么了？大半夜打电话。爷爷，你一定要为我把
岂有此理！跟大我云天化的儿子，把打回去没？没有，他不敢还手啊。还有他不敢惹的人，谁打的？是小叔打的。阿敏，他怎么可能会打人呢？姐姐她非要我抢保镖，我不愿意，她就用枪指着我爸爸。小叔还动手打了我老爸，我爸爸现在还在家里躺着呢，脸都肿了。岂有此理！这个阿敏太不像话了。小肖，你在跟谁打电话？都怪爸爸没用，连你都保护不了。小肖呀，你先早点休息，明天爷爷替你讨回公道。啊！天华，怎么生这么大的气啊？是不是我又做错了什么？不是你的错，这几个月你表现得不错。阿敏怎么会打了阿黄呢？小凤还用枪指着他。什么？阿明打了阿潘？小凤就算不认阿潘，也不能用枪指着他呀，毕竟那是生父啊。是我把阿明和小凤宠坏了，让他们父女俩这都天高地厚。天华，这会不会有什么误会？让派去的密探回他说一切属实，这次我好好教训教训。天华，你别冲动，毕竟是自家孩子。上次你打阿明，不也被小峰给拦住了？我看，这会不会不太好啊？爸，搞定了！爷爷发了好大一通火呢。我想妈妈那边应该很快也安排好了。好，爷爷最恨兄弟相争，再加上你妈在一旁煽风点火，他这回想翻身都难。爸爸，这次我们一定能一网打尽。云烟帮只能是我的，任何挡我路的人都得死。喂，喂，怎么了？行，知道了。好好睡，爸爸很快回。大小姐，这是帮主派我给您送的早点。我最爱吃的蝴蝶酥、桂花糕，还有小馄饨，替我谢谢我爷爷。是。大小姐，对不起，我怎么能在你的房间睡着？没事的，大小姐，求你罚我吧，我这样太失职了。真的没事的。大小姐，规矩就是规矩，你要是不罚我，我就一直道歉。对不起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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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对不起。好了，陶了。面对你的失职，本小姐做出以下处理。大小姐，请指示。你过来，再走近点嘛。闭上眼睛，不许偷看啊！来，大小姐，不许睁眼，吃。好啦，对于你的惩罚已经结束了，坐下来陪我一起吃吧。大小姐，这样不合规矩。我命令你坐下来陪我吃。是。陶乐，你不必要每天都身心紧绷着。我还没回归云家的时候，
我就是个流浪小孩，冬天和小伙伴一起抱团取暖，没饭吃的时候就只能跟野狗抢馒头吃。我们是朋友了，以后我有一个馒头，我一定会分你一半的。大姐，大姐，我发誓，我会永远对你好的。那我就一辈子罩着你。那我就永远守护你。那我就……大姐，你怎么？我不管你谁，不准伤害他，要杀就杀我。小兔崽子还挺忠心的，省省吧，杀你不过顺手的事儿。陶乐，你没事吧？你能混进云家，想必不是一般人。你要多少个赎金，我都能给你。哼，赎金，老子才不稀罕。那你肯定是跟云英帮有仇啊。说吧，苍冥会还是玄角堂？等会儿你就知道了。放开大小姐，我不许你伤害她！妈，吵死了！疼了！老实待着。不是为了钱，也不是来寻仇的。如果是有挑衅的人，为什么现在还不动手？反了你了！敢对你亲大哥动手，云英帮的规矩都喂狗了吗？就为这事儿把我叫来，我还没给小峰做早饭呢，赶紧罚，罚完我要去上学。你再给我犯浑，我非要好好收拾你不可！哎，爸，就别责怪二弟，这事儿啊都赖我，不该去看小峰。哎，我说大哥，你怎么又严谨了？什么时候学会装绿茶了？阿明，他可是你亲大哥，你怎么能这么说他呢？你这样对你大哥，让帮助的兄弟怎么看你？是吗？那云潘贪污帮派抚恤金的事儿，还是为救您而死的兄弟？什么？云潘，怎么回事？爸，那可都是您救命恩人的家属啊，我怎么敢贪污呢？只是最近帮派的资金周转有些困难，我暂时只发放而已。是吗？这是小峰核对过的账册，有没有造假？您自己看。云英帮资产万亿，他一个小孩子能算清什么呀？清不清楚我不知道，我只知道按照帮规，你还有你都该被送进正心堂。帮规？你不是要离开云英帮，还提什么帮规？哎，我说老头，云英帮300年的基业，到你手里怎么1年不如1年？你也不找找自己的问题，还管我？就你这样，谁还拿帮规当回事儿？烂到骨子里。你那帮规，比小峰作业多。自寻死路，你还真是蠢笨如猪啊！云明啊，云明，这可是你自己找死的。阿明，你怎么能这么跟你爸说话呢？他这些年为了云英帮，那是费尽心血，你怎么能这么伤他的心呢？要不是你们这帮蛀虫，云英帮也不会变成现在这样，真是没救了。你个孽子，给我住口！你个孽子，给我住口！你懂什么？你以为管理帮会就像过家家吗？打打杀杀意气用事，跟过家家有什么区别？好，既然你眼里揉不进沙子，觉得我云英帮处处是问题，那云英帮就交给你来管理。100天之内，只要不出岔子，就算你赢，否则就给我滚出云家！管就管，希望你别反悔。一言既出，4。爸，二弟从未插手过帮中事务，恐怕难以胜任啊。是啊，天华，这可关系到云英帮10万帮众生死存亡，不能草率呀！你们在质疑我吗？
能不能胜任，还轮不到你们说了算。云明，你不是觉得云英王乌烟瘴气？那你就好好处理吧。记住，以后发生的每一件事都有可能是对你的考验，好好体验。不对呀，我怎么有一种被算计的感觉？喂，什么？小峰被绑架了？什么？小峰被绑架了？你要多少钱我都给你，但是你要敢小喊小峰一根汗毛，我一定把你碎尸万段。云明先生，你别冲动，只要你半个小时之内来和你女儿交换，我就会无条件放了她。还有那个小保镖，地点就在……你们在哪儿？我现在去找你们。这小子为了那丫头，竟然真的能把命豁出去。地点就在城西30里的红星机械厂，进门左拐第2个仓库。给老子老实点，活得不耐烦了，老子现在就解决了你！不要！大小姐，快跑！他给二当家的地址是错的，这是圈套！都别跑！大小姐，你和二当家一个都跑不了，游戏结束了。大小姐，游戏结束了。难道这一世我还要死在柳飘絮手里？不，我不甘心！大小姐，快跑！逃了！哟，看来有人给你了不少的好处。云英帮健身俱乐部会员卡，快说，是不是柳飘絮派你来的？我说你慢点儿，你爹我都一把老骨头了，受不了你就下去，小峰都快没命了。你都这么大人了，遇事情要有静气，要冷静。冷静个屁啊！谁敢要我女儿的命，我就要她的命。逃了，逃了！你醒醒，逃了！大小姐，赶快赶去红星机械厂，就来不及了。好，爸爸，你一定要等我。云明啊，云明，黄泉路上都这么着急了，下辈子别出生在黑道。哼！哎，宝贝儿，怎么样了？他们已经进去了，你赶快过来吧。可是老爷子和云明死在一起，帮里的人会不会怀疑我们？假装绑架云惊风，那是老爷子的安排。绑匪临时反悔，杀了老爷子，你为父报仇，及时赶到，哼，谁还敢不服你啊？你真是我的福星啊！小峰，小峰，小峰！奇怪了，人呢？把小峰交出来，让我对你们不客气了。不可能啊！是不是你把地址记错了？城外红星30里机械厂，就是。你先走，这儿有我一个人就够了。走。哎呀，没事的，你放心啊。想不到这臭小子还挺关心我，我是不是做的有点过分了？不对，知道些什么？哎呀，
我能知道什么呀？我真的什么都不知道。我有这么低的警惕性，这里有问题，你不这么轻易的进来吧？对，我应该赶紧跑。哎呀，我这眼睛大了，晃了。哎呀，你放心，小峰没事的。好吧，是我都是为你好啊。为了我，你就绑架了小峰。你那么在乎小峰，为了小峰，你甚至打了你亲大哥。我气不过，就想给你点教训，所以才假装绑架了小峰。我就是要让你记住现在的感觉，往后帮你任何一个兄弟出事，你都要想想今天的感受。你这次还是有点过激，往后遇人呢？他人呢？可惜你们没机会知道了。小峰呢？小峰在哪儿？哈哈哈，他现在已经死了。你们祖孙三人黄泉路上见吧。小心！爸爸，爷爷，金峰来救你们啦！让我偷着那个贼心，活该你被克死。可惜了呀，一代枭雄云天华为了救孙女，死在了无人的仓库。你死得好惨啊！不过你安心吧，我会替你打理好云鹰帮的。以后这个云鹰帮就只能靠咱们俩了。是吗？那你还真是好大的本领啊！我们活着，你们很失落。怎么会？你没事，真是太好了。是吗？你不盼着我早死，好把帮主之位交给你吗？儿子不敢了。还有你不敢做的事情。老爷子，这可担心死我了。柳夫人何事这般胆小？你怎么会在这儿？大当家，你这话什么意思？难不成你知道绑架我的地儿不在这儿？不会是你绑架了我吧？哎，你可别乱说！你是我亲生的，我怎么会绑架你呢？我的计划天衣无缝，他们怎么都没事？不可能！你们是怎么逃出来的？多亏了唐乐，绑匪开车的时候，他偷偷记下了路线。绑匪说我们在城西，但是他分明记得我们在城东，这是个引爸爸和爷爷入死地的陷阱。只可惜呀，幕后凶手的如意算盘终究还是落空了。柳夫人，你说究竟是谁想借绑匪的手除掉我们俩，然后坐收渔利？是他们贪得无厌，自作主张。我和阿潘也是担心你们，才匆匆赶过来的。是吗？说，究竟是谁指使的你？敢有半句假话，别怪我对你不客气。是柳，你要是敢说，你的一双儿女也别想。是我自己贪心，想多讹点钱。帮主，我错了，我这就以死谢罪，请你一定要放我的一双儿女。嘿，想不到啊，他居然畏罪自杀了。天华，是畏罪自杀，还是死无对证？爸，这个叛徒他敢陷害你，他就应该被丢到乱葬岗。这事交给我来处理。是处理尸体，还是找证据？二弟，你有完没完？说话可是要讲证据的，这不是我干的。谁信你？
天华，这里晦气，咱们还是快回去吧。传我命令，找到他的家人，一定要查清幕后黑手是谁，敢动我的骨肉，该死！爸，不是我呀，爸。柳夫人，老公，你这是什么？我不明白。你自己心里清楚。青青啊，我有愧于你，我们的儿子和孙女在我的眼皮子底下遭人算计，怪我引狼入室伤害了他们，没有证据，只怕帮内大乱。待我找到证据，一定将柳飘雪和他的同伙一网打尽，以告你的在天之灵。帮主出事了！帮主，太师茶夫人和大当家的3匹人马全都失踪了，属下无能，已经打草惊蛇，不必查了。属下失职，请帮主责罚。从现在开始，启动所有帮主安排，随时待命。是，帮主。青青啊，你放心，我一定好好培养我们的儿子，他和小凤一定会实现你的愿望，把这条沾满血的道路搬上正道。云明啊，云明，就让你先嘚瑟几天。爸爸，你还在生爷爷的气吗？我跟他有什么可生气的？过来，跟我一起看书。可是爸爸，你的书都拿反了。爸爸，爷爷不是不想惩罚坏人，只是现在还不是最好的时候。爷爷一定有自己的苦衷。他能有什么苦衷？爸爸，其实，在爷爷心里，他比谁都看重你，看重这个家。只是他是帮主，有这么多双眼睛看着他，他也不好无缘无故的抓人呢。明叔，帮主派人给您送了样东西。啊！哇，帮主令牌！臭小子，爸爸对不住你，让你因为我受苦。不过之前你答应过我，要代管云鹰帮100天，不准反悔。爸爸，信上写的什么呀？这个死老头是要整死我！拿走，立刻，马上！代理帮主100天。爸爸，这可是好事呀！你终于可以改变黑道了，就像你跟我说的那些英雄一样。谁还敢说道？我反正不懂。好了，把这些东西给我原封不动送回去，差点就反了。爸爸，这可是好机会呀！你不是不喜欢打打杀杀的吗？我们可以改变呀！明叔，这不行啊！帮主他老人家亲自交代的，我要给他送回去，我这条小命不就完了？好了，我以代理帮主的身份命令你，把他给我送回去，不送就是抗命。还有，告诉那个老头子，谁爱管谁管，我不伺候了。大小姐，这是从法国运来的高定礼服。哎，都不要，重做！走。大小姐，
这是您昨晚派来的珠宝。不是咋这么丑？不要，都丢了，给我重买。好的，大小姐。哦，啊，你这在干嘛呢？爸爸，你醒啦？陶乐，怎么回事？我让你保护大小姐，你就这样看着她胡闹？我看你是活腻了。爸爸，我这可是为了你好。为我好？对呀，爸爸，你想一想，如果云鹰帮落入云派手里，那云鹰帮早晚就会被社会淘汰，或者会被其他更厉害的帮派灭掉。与其落入别人手里，不如现在挥挥一空。管家，赶紧请几个巨星来到家里，必须是最红最帅的。是大小姐，我这就去联系。小风，不要再胡闹。爸爸，我不是在胡闹，这叫物尽其用。陶乐，你说对不对？对。对你个头啊！小风，云鹰帮这么多人拼死拼活，你就这样肆意浪费他们的心血，他们怎么想？爸爸，你不管，大当家又管不好，那以后这帮派没了，那他们不照样也饿肚子啊？爸爸，云鹰帮很多人都是家庭贫困的孩子，很少有人上过大学。如果爸爸把自己学过的教给他们，也许他们会变得不一样。林叔，我爸爸是帮派的打手，很小就进了云鹰帮。他小时候很想学画画，可惜啊，他2年前就去世了。好，我管。耶，爸爸最好了。耶。从今天开始，你们每个人都要来听课。大金链子都给我去掉，纹身都洗掉。现在开始，我们上经济法学。第一章，消费者权。一般认为，消费者是为了生活需要购买、使用商品或接受大自然的配置。谁知道他抽什么风？人类社会进入20世纪之后，选择自主选择权，有权进行比较、鉴别和挑选。二当家，这是您今天要处理的文件。站住！云鹰帮不是黑帮吗？打打杀杀的就行了，你整这么多乱七八糟的文件干什么？回二当家，帮主每天都要处理这么多，有商业投资、地产项目、金融项目、文旅产业等300个项目，还有帮派内不同派系的纠纷，云鹰帮和其他帮派的交际与纠纷，还有帮内30个堂口、50个分舵、600个据点、抢地盘的策略分析、码头进货审批、保护费收支分析。二当家，您没事吧？啊，爸爸，你没事吧？哎呀，爸爸，你起来！莫生气，莫生气。那属下先告退了，还有明天的文件要给您整理。哎呀，爸爸要坚持住啊！坚持住，听懂了没？哦，我还有很多事情没处理呢，没空陪你们呢。爸爸，你不是说你看不懂吗？那看不懂就要去学。好，今天我们来学习交际与文化，意大利黑手党的传统。那么，意大利黑手党的传统指的是什么？来，跟你来回答。哎，爸爸，你这么快就处理完啦？那是，我可是你爹，有其女必有其父。来，喝点鸡汤补补。好香啊！那是，我可是熬了5个小时呢。你怎么可以自己做饭呢？应该是爸爸做给你吃的。你知不知道你一个人去做饭有多危险？你以后一定要对爸爸好。这就是父爱吗？即使被数落，心里也很温暖。
你知道你的手在我的心里有多宝贵吗？你记住了，以后不能再自己做饭了。爸爸。小峰，这几天爸爸工作忙，没有好好陪你逛街。你想吃什么喝什么，爸爸陪你。小峰啊，这条街你随便买，爸爸买单。那爸爸，我有点渴了。那爸爸去给你买杯果汁喝。好。小小，你们来这儿干什么？以前这家店铺可是每个月都会定时把货送到府上，已经缺货2个月了，不给他点教训，怎么长记性？还有这种事儿？小小，今天你想怎么闹都行，爸爸给你撑腰。我就知道，只要爸爸一出马，没人敢不听。林潇潇、云潘，你们还真是一点好处都不放过。难道云鹰帮这么多人都是任你们欺凌吗？这件不要，其他的都给我包起来。是，这些都给大小姐包起来。快！肖小姐，这些一共加起来50万。什么？你敢问我要钱？这些衣服都是新进的最新款，您要是都拿走了，小人生意我可看怎么做呀，小姐。放肆！别忘了，你可是在我们云鹰帮的地盘上开店，我拿你几件破衣服已经够仁慈了。要不是当年我们云鹰帮把店面租给你，现在指不定你还在哪儿要饭呢。敢让潇潇扫兴，我看你是活腻了，立刻马上交出50万的保护费，否则我就把你这破店都砸了。大当家，2家规定过，以后不交保护费了，怎么还交呢？爸爸，你听听，这些底下的人连你的话都不听了。小叔就是随口说的一句，你们这些低贱的畜生，就知道拿着鸡毛当利剑，连我们都不放在眼里了。拿云明那个狗杂碎来压我，人，给我砸！大当家，你就饶了本店吧，你把店砸了，我们一家人还怎么活呀？大当家，饶了吧。那是你活该，这就是你惹潇潇不高兴的下场。我狠狠的砸！不要砸！慢着，我看谁敢！没事吧？云金风，爸爸，这个小丫头怎么又在这里？真扫兴。小丫头，怎么哪儿都有你呀？真晦气！大当家，你好大的威风呀！带着女儿出来买东西，不付钱不说，还光天化日之下竟然来砸别人的店铺，这云鹰帮的脸面都被你给丢尽了。云金风，你在胡说八道些什么呀？我在我自己的地盘上拿点东西，关你什么事儿？这些低贱的人能活下去，还不是靠着我们云鹰帮？拿他几件破衣服是看得起他？云笑笑，你给我搞清楚，没有他们，哪来惊人的云鹰帮？是他们在养着你，你吃的、穿的、用的，哪一样不是云鹰帮的帮众帮你挣来的？他们付了租金，遵守了帮规啊，是我们云鹰帮要护着的人，不是你云逍遥的个人库房。小兔崽子，你敢跟我叫板吗？啊？你不就是仗着云明在背后给你撑腰吗？我告诉你，他只是区100天的代理帮主，100天他能干什么？等他从这个位置上下，照样什么都不是。你识相点，要么就跪在地上给我求饶，否则你爸爸的管理期限到了，有你们好果子吃。是吗？反正在此期间，我爹管着云鹰帮，你们俩不遵守规矩，那就只能等着被逐出云鹰帮了。小兔崽子，少拿那狗杂碎的规矩来压我！我告诉你，老子管理云鹰帮的时候，他还穿开裆裤呢。我的规矩就是规矩，这家破店我想砸就砸，想拿就拿，轮不到你指手画脚。这些衣服薅着玩，撕着玩，
爱怎样就怎样，你管不着，还愣着干什么？把这个碍眼的东西连着破点都给我砸了！我看你敢不敢！谁敢动啊，我就给他一巴掌！你敢打潇潇，我弄死你！云清风，我看你是活你！潘，你敢拿枪指着我女儿，我杀了你！虎毒尚且不食子，这是你的亲生骨肉，你拿枪指着她。小叔，你误会了，不是我爸爸，是他自己拿着枪指着自己的。不，来，你告诉我，小魂是从云帆身上拿着枪，这样云帆挤着他的。你别冲动，听我解释。爸爸，我好害怕。小风不怕，有爸爸在，爸爸给你撑腰。云帆，你等着给老爷子解释吧。他都是装的，他故意激怒我。爸爸，我刚才害怕，还悄悄录了音呢。大当家和云逍遥的声音都在里面，他们还说要砸店，你听。他只是轻轻摆停的带着一帮公主从这个位置上下来，把这个碍眼的东西连着破点都给我砸了！你们还有什么可狡辩的？林清风，你恶人先告状，明明是你先打我们的。对呀，就是我先打的。小树，你也听到了，分明是他不对。小风，打得好。小风，打得好。像他们这种仗势欺人、败坏声誉的人，就应该狠狠的打。明明，你别太过分啊！我上个月就跟你说过，不要再收保护费，不但收人家保护费，还从人家店里白拿东西。他收了你们多少保护费？收了3次，80还给他的。凭什么？收保护费是云鹰帮的传统。就凭我现在是云鹰帮帮主，违反帮规，完全可以将你逐出云鹰帮。明明，我可是大当家，你不能。那好，你把你这些年多收的保护费全部还给他们，还有你从那里抢来的东西，按照原价赔偿给商户。3天之内你要是还不完，你别怪我冻结你所有的账户。行，你留着，你给我等着。这100天过完了，看我怎么收拾你！我随时奉陪。走。二当家，大小姐，幸亏你们为我主持公道，不然我这个店就没了。哎呀，老板，你快起来，快起来！谢谢大小姐。不用谢，不用谢。爸爸，你刚才真帅！你不知道那家服装店的老板有多么崇拜你。是吗？我真有这么帅吗？我以为我会把云鹰帮管得一团糟。怎么会呢？爸爸呀，你又正直又善良又聪明又有才华，有你这样的人啊，云攀他们几个再也不敢欺负他人了。那是，谁让我是你爸爸？有你这样的孩子，我不得更优秀点？对了，爸爸，我有一个想法。小风，你有什么想要的？只要你开口，爸爸上天入地都给你弄回来。爸爸已经给我够多了，我想把我所有的钱都捐出去。捐了？云攀他们呀，乱收保护费，而且还要求每一家店铺都把每个月的新品都寄到他家里，让他免费挑选，他和云潇潇挑剩的才能继续卖。这样啊，导致很多家店铺都经营不下去，只能关门倒闭。什么？竟然有这种事？他们这是吸干别人的血来养肥自己，简直丧心病狂。我要把我所有的积蓄都捐出去，给那些被赶走的商家做开店基金，让他们继续做生意。他们不应该被那样对待。好，爸爸支持你，只要他们愿意回来，以后不仅不收保护费，还减免他们1年的租金。耶！爸爸万岁！爸爸最好了！走喽！小风，自从有了你，爸爸的生活有了很多惊喜，也有了更多的意义。
小峰，怎么了？不高兴还是太累了？爸爸，不知不觉你已经当了85天的帮主了，再过半个月你就要卸任了。没事，到时候咱俩好好出去玩玩。仅仅85天，爸爸，你就翻出了这么多烂账了，揪出了那么多蛀虫了。云潘他们呀，在云鹰帮可真是树大根深呐，盘根错节。哎，爸爸，万一你卸任之后啊，云潘他们继任了，又开始贪污帮内财产，欺负帮众了，该怎么办？还有那些商户，他们好不容易才重新经营啊，他们该怎么办呀？我们的努力不就白费了吗？小峰，让我好好想一想。100天代理帮主之约已完成，物归原主。这段日子做得不错，帮里上上下下管的是井井有条，真的不考虑再多管几天吗？帮主是你不是我，我替你卖命，你天天喝喝茶打打麻将，想得美！二当家年少英雄，仅仅用100天就让云鹰帮的收入翻了1倍。咱们那几条街我去看了，热闹非凡啊，都成了远近闻名的网红街。是啊，大小姐赤子之心，捐出了自己所有的财产，使我们既佩服又惭愧呀。这二当家又减免了1年的租金，手底下不少人夸二当家和大小姐仁慈，夸咱们云鹰帮有担当，够义气。哼，仁慈，屁用！这么些年，我们明争暗夺，这多少地盘，腥风血雨，才闯出了名堂。这云鹰帮是我们每个人的心血，如今书费说不收就不收，老子怎么跟下面的弟兄们交代？就是，感情你小子不用拼命，可老子为了云鹰帮落下了一身的伤。没有我们这些，那些商户们能够安安心心的经营吗？恐怕早就被玄焦堂、苍蝇会等的糊涂的不剩。给他们要一点钱，干嘛啦？这说话不腰疼。我如果没记错的话，每一个帮众都有自己的分红，2位长老的分红更是不下几10亿，何必在乎这点蝇头小利？我们跟着帮主他们全家出生入死这么多年，哪口街上没有老子飙的血？我们收点辛苦钱怎么了？二当家的未免有点近人情了吧？这件事大当家的从来就不会过问。辛苦钱，那些商户兢兢业业起早贪黑，他们赚的才是辛苦钱。他们没了云鹰帮也能活下去，甚至可以活得更好。反倒是你们打打杀杀，抢夺别人的东西，你们有创造过什么吗？底层的帮众，有的在码头扛货，有的在工地搬砖，还有像陶乐父亲这种替你们卖命，最后反被你们克扣抚恤金的。这么些年，没有功劳也有苦劳吧？当家的，你居然当着大家伙面指着我们的鼻子骂啊！太让人寒心了。是啊，我们老了，我们这些老家伙们碍着您的眼了。眼了，看来还是帮主和大当家的比较理解我们这帮老家伙的不容易呀。好了，两位老哥哥为云鹰帮立下了汗马功劳，你们的心血都在云鹰帮里呀。对咱们这些老家伙来说，什么最重要？钱吗？地盘吗？对我们这些老家伙来说，最重要的是云鹰帮的未来啊！你不关心吗？你不关心吗？咱们不能把自己的心血都作践掉，什么保护费、抚恤金，这些钱收了，人心
就散了呀。这样，我送给4位老哥哥每人1座码头，这件事过去了。老三，帮主说的对呀，云鹰帮的未来对我们最重要。是啊，咱们都老了，年轻人有自己的想法。2位前辈，晚辈失言，请2位多担待。你说你跟那些老家伙们斗什么嘴？我看到他们都头疼。罢了，回头你备份礼物去安抚安抚他，将来还要依靠他们。谁需要他们的依靠？我们说好了，只管100天的。你就这么撒手不管，云鹰帮不还是打打杀杀，不还是你讨厌的样子吗？哎，我说老头，你不会是想拿这100天套牢我？云鹰帮的帮主是你，这些是你该操心的，我才不考虑。臭小子，你爹我都60多岁了，半辈子只会打打杀杀，看账本，不懂你们这些文化人的那些。你还是打住，老头，这个给你。这是什么？这个是这100天里我和小峰发现的云鹰帮所有问题改进方法。口气倒不行，这些都是我的切身感受。嘴上说着不上心，做起事来比谁都认真。你既然说的这么仔细，那就按你说的做吧。哎，老头，你耍赖是吧？云鹰帮是你的，我可不想管。我准备毕业后带着小峰远走高飞了。远走高飞，你休想！我偏要走。这10几年，我没有一天不想离开云鹰帮的。我爱去哪就去哪，你管不着。你个小兔崽子！没有我的允许，你和小峰休想离开。你不想走，我偏让你管一辈子。你小心点。老爷子真是越来越信任那个云母，天天当着长老会那么多夸奖。以前是我小瞧这狗杂种了，害我在街上丢那么大的人，还想动老子的钱，我他妈弄死他！阿潘，重要的是钱，重要的是老爷子怎么想的？意思是老爷子想把帮主职位传给他。这些天老爷子一直找理由训斥你手上的业务几乎全都停了，可老爷子却求着他去掌管帮内的事，这不明显不入吗？他不是不想当帮主吗？不是云明想不想，而是老爷子想传位给谁。这就找人弄死他。我们上次动手已经露出了马脚，如果你现在再出手，你觉得老爷子会猜不出是谁在动手吗？云家这么多旁系，万一老爷子宁愿传位给外人，也不传给你，那你说怎么办？我们要想办法让云明更加耀眼，这样他就不会和你抢了。快，小峰，跟爸爸一起收拾东西，我们离开这儿。爸爸，我们真的要走吗？小峰，那个老头子贪得无厌，如果我们留在这里，只能一起经营帮派。你愿意爸爸变成云潘那样吗？那就对了，我们赶紧走。可是，爸爸，你本来就和云潘不一样，就算是你留在云鹰帮，也不会变成他那样的人。这样，云鹰帮不就被你管教的好好的吗？唉，孩子太聪明了也不好，难忽悠。小峰啊，如果我们再不走，就来不及了。那个老头子有一支暗卫，如果我们不走的话，往后每天他们都会死死地盯着我们会一生都将困在这里。小峰，外面的世界有无限的可能。可是我们去哪儿呢？爸爸写法律合同兼职，
赚了10万元，以后我们就用这10万元开启新的生活。当然，如果你不愿意走的话，也没关系。等爸爸以后成了大律师，再回来接你。爸爸去哪我就去哪，我们永远都不分开。好。回来了。这个帮主你不想当就不当，你怎么能带着小凤离家出走呢？你知道有多少双眼睛盯着云家，万一被其他的帮会绑架了怎么办？小凤啊！小凤不是一直和你在一起吗？云天华，你少在这里装！我以前只以为你横行霸道、蛮不讲理，你不仅虚伪，还心狠手辣。放肆！我是你爸，你竟敢指着我的鼻子骂！你眼里还有没有我？云天华，你给我装什么？不就是想让所有人都听你的，所有人都成为你的傀儡吗？为了你的帮主之位，你连骨肉亲情都不要了？没你这样的父亲，你给我滚！滚出去！你给我滚！滚出去！把小凤还给我！还给你！你带小凤从家里逃出去，就应该想到到手危险，应该想到自己该怎么应对，应该想想你为什么没有保护好她。只要你不是最强的，永远都有人会从你手中把你最重视的一切都抢走。你女儿的命，甚至你自己的命，你想想吧，到底要怎样才能见到小凤？好好想想，这个帮主还要不要当？我当。想好了再告诉我。送二当家回去。是。传我命令。谁敢抢我云天华的孙女，就是和我云天华作对。云英帮所有人全城出动，寻找云静芳，24小时之内务必找到。帮主，万一是选择统一苍林会，那我们岂不是要和他们开战？打住他！写任何代价。那您还让二当家以为是您帮的？这小子才干不错。只是心性不稳，还需要好好打磨打磨。趁这次让他好好想想。唉，就算这小子不愿当，也该好好锻炼锻炼。等我100年之后，有人当最好，没人当，就和大家分分家，好好过日子吧。帮主，千万别说这些丧气话，您一定能长命百岁。小贱人，敢和我们作对，这下落到我们手里，我看你还怎么嚣张！云潘，柳飘絮，我爸爸是不会放过你们的。呸！你当他还是云英帮的二当家呢？从他离开云英帮那天起，他就屁都不是了。就算他不是二当家，他也不会放过你们的。那你让他来啊！他现在连跪在我脚边求饶的资格都没有。再说了，易云明是真的带回来，你又不是他的亲生女儿。等云明有了自己的孩子，自然会让了你们。小贱人，后悔了吧？当初选了个废物做爸爸，当初你要是跨过火盆，兴许今天我还能赏你口饭吃。可现如今，我只能送你上路了。你可千万不要怪我们啊！要怪啊，就怪你自己是个灾星。是，帮主的位子早就是我的了。就算是没有我爸爸，
爷爷也不会把帮主之位继承给你的，因为我爷爷知道你根本不配。云潘，你卑鄙无耻，心胸狭窄，整天只会鬼鬼祟祟一点，你连我爹的一根手指头都比不上。阿潘，云潘，你倒是动手啊！你该不会是不敢了吧？谁说我不敢？我现在就毙了你！阿潘，别上他的当！小贱人，不会上你的当。我要留着你，慢慢的折磨你，让云明那个废物再也不敢跟我作对。云潘，你休想折断我爸爸的羽翼，因为我爷爷也不会允许的。都让老爷子来压我！你们俩叛逃那天起，你们俩就是云英帮的叛徒，老爷子也不会偏袒你们的。来，什么？怎么了？全弄完了。发生什么事了？你倒是说呀！放了，赶紧放了他！虽然你疯了，阿潘，什么事情你怎么不说呀？老爷子动用了云林帮所有的势力，全球范围搜索云清风。什么？老爷子还放话了，无论是谁绑架了他，都是跟老爷子作对。不行，他现在已经知道是我们绑的。如果他告诉我，那我们怎么办？我赶紧放了他，老爷子马上就会查到是我们俩，到时候以后的计划全都败露了。放了他也不过。出去看看你现在什么样子。什么样子？你不是跟我说，我只要答应你当帮主，你就放了小峰吗？现在我答应你了，小峰呢？我为什么还没有见到他？就让我见见小峰。小峰哥，你该不会是想拿小峰威胁我一辈子吧？你给不了我父爱，何必我们父女分离，让他也感受不到父爱的滋味吧？小峰哥，不是我绑架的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你别着急，我已经派人去找了。我怎么能不急？万一小峰在这，我也不活。这怎么能行？有我在，小峰一定能找到。已经失踪2天2夜了，我们连小峰在哪都不知道。云英帮全球搜索都这么久了，看来对方的势力不弱。不管是谁，只要不交出小峰，就是以云英帮为敌，就是以我云天华为敌。如果小峰不是你云天华的孙女，不是你绑架的，华好，这帮主你不想当就不当。云英帮你不想带，我就把你和小峰逐出去，你们爱去哪里就去哪里。现在说这些已经晚了。从小你就有志气，有主见。你说你要去学法术，我不同意。你饿了自己7天7夜，到现在你是华国有史以来最优秀的法律系毕业生。虽然你不想管云英帮，但是短短100天，你就让云英帮的收入翻了一番，还有那么多的拥护者。不要再说了。是。小峰哥，绑走小峰的幕后黑手也很强大，但这并不是你自暴自弃的理由啊！没有小峰，我往后的每一天，都只不过是对小峰那晚走丢的重复。我让你当帮主，我愿意把毕生的心血交由你来打理，是因为在我心里你是最合适的人选的，真的是。云英帮帮2个组黑帮帮变成一个正正的组织。孩子，你也是我的孩子，作为父亲的心情，我和你是一样的。我不能看着你这么自暴自弃，
你要这么做妻子，万一小凤回来看到你这副模样，他会失望的。错，不能让小凤失望。我要去找小凤。是吧？做什么都可以，就是不要再把自己关起来这么久。帮主，大小姐找回来了。让开！小凤，小凤，这是怎么回事？回让当家，大岳他是柳夫人派人找回来的，刚进门就是这样，不迷不醒。你天华，我也是怕你太着急了。我知道上次小凤被绑架了，你就怀疑我，所以才一直不理我。但是我也不想这样啊，所以这次我怕你太着急，就亲自派人找他。那么多人都没找到，怎么你一出马就找到了？我们都被绑匪给骗了，大家都以为小凤被绑匪给转来了，满世界找他。其实小凤她一直都在塔城。其实小凤她一直被留在塔城了。绑匪一直在和我们派去塔城的人都没成呢。我还没有发现你竟有这么大的本领。千华，我做这一切都是为了你啊！我知道你怀疑我，所以不想见我，但是只要你高兴，我做什么都愿意。千华，阿明，你看小凤现在也已经找回来了，你就别太着急了。好了，你先回去吧，我和阿明说说话。站住！老爷子，我答应你，继承云云帮，我要让所有伤害过小凤都付出代价。好，不愧是云天华的儿子。阿明，你终于想开了，这一天啊，天华可等了好久。多谢柳夫人，要不是你和大哥，我也不会这么快就想开。医生，怎么回事？为什么小凤还没醒过来？从检查结果来看，大小姐似乎失忆了。什么？失忆？大小姐似乎摄入了一种极为危险的药物，这种药物会引发人的记忆混乱，大量服用就会失忆。大小姐此生只怕再难恢复记忆了。不管你用什么方法，一定要让她醒过来，知道吗？阿明，你冷静。好了，先出去吧。是，帮主。我不想如此丧心病狂，让小凤把他们供出去，居然给小凤下药。阿明，你冷静。但现在还是没有证据，你只有找到证据，才能惩治他。小凤，爸爸一定不会让你失望的。喂，还原来不及，那就从塔城空运过去，24小时之内务必送达。还有，警告陈长老，让他收敛点。他走私那些香烟和洋酒的，我都已经缴送到了。如果再有瑕疵，我会亲自送他进监狱，让他自己消化。喂，行，我知道了，现在过去。给我砸！别砸了，别砸了，大哥，您不能砸呀，这是云云帮的地盘。云云帮？对，云云帮算什么东西？自从那个什么云明，哈哈，云明来了以后，云云帮他妈孙子都乖了。就是，还搞什么普法课，一个个都当好学生了。
我告诉你，云英帮罩不住你了，乖乖的给老子交保护费，我就放了你个脱脱。哼，大哥，我真的没钱了。前段时间参美会的人把钱都抢光了呀！他奶奶的，没钱你开什么破店？你开什么破店？啊！你开什么？哎，你他妈谁呀？云明。哎，你他妈谁呀？云明。什么？云明？谁允许你仗势欺人的？好强的内力，这般内力是怕我们玄教堂堂主才有啊！你不是云明，云明就是一个弱书生。二郎长，你终于来了。我信了，要不要我打到你信为止？信，我们信。你就是云二当家。云二当家，你就饶了我们吧，我们不敢在你地盘闹事，把他们带走。云二当家，我们不是云一帮的人，你不能带走我们。是啊，云二当家，您就放在玄教堂的面子上，放了我们吧。带走。慢着，云二当家，你不就是要让我们玄教堂的人拿钱赎人吗？我把我的全部身家都给你。一旦堂里知道，我们就完了。啊！慢着，把他们送到警察局。慢着，把他们送到警察局。你，玉明，你个混蛋！你坏了江湖规矩，是会遭报应的。谢谢二当家。明明是黑道的错，让大家无法生活，却还要对我千恩万谢。传我命令，从今往后，我云英帮全体帮众，24小时保护工人、商户还有摊贩。但凡有人闹事，扭送警察局。是。大小姐，吃药。小峰不吃药，药苦。大小姐，乖，把药吃了就好了。我来吧。二当家。小峰，还记得我吗？你脸上有血，你是坏人！大乐哥哥，这有坏人，你快救救我！大小姐，这是二当家，不是坏人。小峰，我是爸爸，我昨天晚上还陪你玩呢。爸爸，那你能告诉我小时候的事吗？医生伯伯说我全忘了。当然记得了，半年前。你那会儿刚出生的时候，才这么长，哎，不对，这么大，比别的小孩都胖个半斤8两。那会儿你一见着我就想笑。忘掉那样的过去，像别的小朋友一样无忧无虑，也许对小峰来说会更好。摔东西。那你说怎么办啊？就这有余命的小子骑我头上，我在云英帮苦心经营了10几年，才短短半年，就被这小子全都毁了。老黑再调查2次，如果查到我们，那该去正心堂的就是你。可是老爷子已经不信任我们了。阿潘，你古道这一匹，还是想连这个心？老爷子已经不会再生气。拿到我这东西，他30。喜欢什么？死人的。帮主，柳夫人和大当家觐见。他们怎么来了？老爷子，跟我们走一趟吧。云安南，我给了你那么多次机会，你还是沉不住气，你这是自寻死路。老爷子，别拖延时间，云明已经被我们带的人给包了，他敢勾结外敌，你好大的胆子！那可就要看你了。如果帮主之物不成，老爷子，奉劝你赶紧把帮主之物交出来，兴许我还能保你安全，否则的话，云明跟云清风就只有死路一
着了。爸爸，你觉得这个好看吗？我们家小峰穿什么都好看。要不还是算了吧，今天已经买了很多裙子了，有点累了。那我们回家，爸爸给你煎牛排吃。二当家的帮主已经传位给大当家了，新帮主命回去。把老头怎么样了？让你回就回，啰嗦什么？大当家，书房没有。大当家，阁楼也没有。再问你最后一遍，帮主令到底在哪儿？永远都是等得到帮主令。你交出帮主令，否则不怪我们对你不客气。我云天华英明一世，最后被自己的亲儿子用枪指着。云凡，你不忠不孝，卑鄙无耻！可能把帮主令交给你，开枪！好啊！青青，你们要对青青做什么？老爷子，这样可是你最爱的女人唯一的照片。如果你不交出帮主令，那我就告你。你敢？交还是不交？妈，看样子二当家的是不打算听云盘帮主的命令，那我等就地出发了。云盘是帮主，你们这儿分明是反叛。小峰，你怎么恢复了？爸爸，我回头再给你解释。你们最好乖乖放下枪，我还能饶你们一命。你说放下枪就放下枪，这什么东西？那只好请你们俩休息一会儿喽。小峰，这是怎么回事？爸爸，这是陶乐给我改造的柯南通外手表，主打一个出其不意。二当家，我们也是奉命行事，忘了您，我们是会受责罚。你们这是要和帮主暗卫硬碰硬？爷爷已经把帮主暗卫给了我，现在你们不是被我的毒针射死，就是早就被乱枪打死了。属下有罪，请二当家责罚。随我回老斋，杀云潘，救帮主。完不了，这可是你自找，那我可就烧了你！阿帕，是帮主令，我们终于得到了。青青，帮主之位终于是我的了。你还是帮主夫人，不过也是我的。你们果然早就勾结在一起。没错，不妨告诉你，我们两个早就在一起，而且当初那个孩子我也没有留着，潇潇是我们的女儿。为了那个所谓的孩子，你做错什么我都能容忍。原来这是你早就算计好的。你只不过是我踏上云鹰帮权力巅峰的垫脚石。东西，帮主之位到手了，你可以去死了。云潘，你畜生，将指自己亲生父亲，你还是人吗？还不是因为你！要是没有你，我又怎会沦落至此？你们给我拿下！帮主令在此，谁敢轻举妄动？违抗帮主命令，只有死路一条。把云明和云惊风
给我拿下！谁敢动二当家，就和他拼命！对，和拼命！你们怎么来了？这里危险，你们快走！二当家，要是没有您和大小姐，我们早就被这些狗杂碎欺负的家破人亡了。您和大小姐就是我们的救命恩人，我们不是那些忘恩负义的人。对，谁敢动二当家大小姐，你们就和他拼命！谁敢？帮主令在此，我才是帮主，都得听我的！呸！帮主令什么东西？我们才不管，我们只是二当家和大小姐。反了你们了！还愣着干什么？赶紧杀了他们！大当家呢？不好了，全城的百姓都来了，不知道谁说您杀了云二当家的，就说来给他报仇呢。你们还敢拿枪指着我们？帮主令不在牌上，23人心里。你们说，你们该怎么办？参见云帮主，恭喜二当家继任帮主。恭喜二当家继任帮主。青青，你看到了吗？我们的儿子如此优秀。你们起来吧。喂，老头，怎么连小峰醒了这事儿都不跟我说啊？说到底还是多亏陶乐这小子，每天缠着医生一起研究，最后还真让他研究出了特效药。行，我知道了。还有你，你怎么也瞒着我呀？爸爸，其实是我不让爷爷告诉你的。如果云潘和柳飘絮知道我醒了，那不知道又会耍出什么阴招来对付我们。这次啊，是他们掉以轻心呢，才露出了马脚。小峰，以后这么大的事情不许再瞒着我，知道了吗？知道了。好了，谢谢你。要不是向二当家和大小姐借钱，我妈那病也不会好得这么快。现在大小姐病了，我就算把我这条命豁出去，那也值得。好了，从今往后，你就是大小姐的专属保镖，一定要好好保护大小姐。是，我会一辈子忠于大小姐，不会让任何人伤害大小姐。好了好了，废话太多了，走，我们出去玩。阿美啊，这大晚上的，你带我来这儿做什么？带你看云鹰帮的未来。你到底想做什么？爸，你还记得第二次小峰被绑架的时候，你告诉我，只要我不是最强，就会永远有人从我手里抢走我最珍惜的东西。真正的强者是保护弱者，是让这个世界上再也没有人敢抢别人的东西。喂，大长老。阿明，你告诉帮主，今晚我就带着潇潇去国外读书，我会照顾好他的。老弟呀，你照顾好潇潇，让他不要难过。潇潇有什么需要，随时告诉我。你也照顾好你自己，你们一路平安。老头，你怎么还是这么嘴碎？是啊，我老喽，连儿子都嫌弃喽。将正清堂所有人，包括云潘和柳飘絮在内，把他们所有的罪证都送到警局。传我命令，今晚突袭苍明会和全家堂，告诉他们，云鹰帮帮主云明向他们宣战。总裁，我是云明，一切按计划进行。云鹰帮全体协助警方肃清黑道。你到底要做什么？我要做的是，让这个世界上再也没有强者欺凌弱者，再也没有人可以用武力去征服别人，人人都遵纪守法。
安居乐业，大家都可以过上幸福的生活。来，小子，喝一口。老爸没看错你啊！5年前你是怎么跟我说的？让我抱孙子，我的孙子呀！啊！你让我抱孙子？那你看看现在小峰成什么样了？小峰，你就是这个小峰，你知道吗？你妈妈死得早，你知道我是怎么把你拉扯大的吗？啊！我是真喝不过你，儿子啊，我这一辈子打，唯独这一次什么都不做，和你在这里喝酒是最大的后悔啊！儿子，你永远是爸爸的骄傲。这个世界真干净啊！云明先生，你为何要解散黑道第一大帮派云鹰帮，成立云鹰安保公司？云明先生，听说您要将云鹰集团交给云金峰小姐和她的保镖陶乐先生管理，请问你为何要做出这样的选择？云明先生，您卸任云鹰帮帮主之后，选择当一名基层法官，您为何会做出这样的决定？云明先生，云明先生，我告诉你为什么？因为啊，我爸爸心里有爱，他很爱这个世界。爸爸，是你的爱消除了我心中的仇恨，你永远都是我最好的爸爸。还有责任，是我女儿的到来，让我知道了什么是责任。云明先生，